刚刚从户外进到这室内的感觉，会觉得风格上有点不一样。外面是比较自然写意的，进来感觉有那么点时尚的味道。是我在室内的空间呢，我要做一个比较时尚都会的一个简约的感觉，所以我用黑白对比的一个材质来做一个呼应，然后中间呢，我怕它会太冷调，所以我用了一个手抓纹的地板来 balance 这个空间。所以我的白是沙发背墙，是我的黑是电视主墙，对，然后地板的部分用木纹来把它做一个调和。对，我喜欢这个电视主墙，因为它感觉真的就是有那种简洁利落的设计。是它，因为它用一个磨边的烤漆玻璃磨边，然后让它做一个对称的勾缝来做整个比较大气的一个对称的感觉。但是像这么简洁利落的电视主墙，观众朋友每次都希望倩云来帮忙问说，那我的电视一些重要的主机还有一些什么 player 啊、DVD 的要放在哪边？这是我最在帮大家问的。哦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电视下面这里，这边吗？是它有一个喇叭，然后它下面我有带一些烤漆的一个铁件来做一个把手的设计。事实上它可以拉开，可以吗？你可以拉看看。这个柜子呢，我用了一个内砍式的做法，然后让那个空间吃到书房的里面去。然后用灰色玻璃呢，是跟烤漆玻璃是可以相连接的材质，那看起来它的完整度会更好。然后我又运用了一个就是灰玻璃，它可以穿透，可以遥控得到这个材质来做搭配。OK， 所以这边的动线是非常的简单利落完整，空间吃到的是书房的空间，是，但是遥控的方便性，其实这也是细节上必须拿捏到的哦。对，要考虑进去的。来，既然你说我的这个电视主墙后方呢是书房的空间，那要从哪边进去？从这边哦，从这个地方哦。是。哇，隐藏的好好，完全不觉得它是个门片呢。来，我们一起进来看看。哇，这个书房也很棒哎，它拥有一个更完整的 view， 这整个庭园看起来就像是它的一个背景的风景画。是，当时我在设计的时候，就有考虑到说，它保留一个跟户外结合的一个像风景的一个画框的感觉。然后我就在书房这个桌角的部分呢，在靠近户外的部分，我是完全没有做柱面的，做角面的。对，让它空间看画可以保留这个户外的景色是完整的。所以你可以尽量不切割到这个画面，就尽量的把这个设计来做一些调整的配合哦。是 ，OK。然后在柜面的部分呢，因为它两侧有柱面，所以我们把它抓平整呢，收纳的柜子、书柜呢，跟旁边这个机柜跟书柜的部分都是靠两侧去处理的，这样就可以保留外面的完整度了。有啊，我有看得出来你很用心哎。那当然，左右两侧的这个柜体，你还是回到了那种想要让它有点时尚的味道。是，所以我用了黑白对比，然后交错的系统柜的互搭的方式，然后让它呈现比较活泼，然后又兼具收纳的功能。